500万出借老公，小三分手提告，外遇夫判赔。租屋、租车、租骗，现在居然还有人出租老公。一名赖姓贵妇2001年出国时，爱上同团经营古董店的叶姓已婚男子，两人发生婚外情，被男子老婆发现，气得大吵大闹。没想到他们不但没分手，三人还口头协议以500万出借老公。只是原配拿到其中的200万元后反悔，不让老公赔贵妇，因此隔年他们正式签下出借契约。三人行的关系直到2010年夏天，贵妇决定和男子分手，打算讨回200万元。男子还了11万后就拒绝再付款，三人对簿公堂。法官认为男子和贵妇是财务纠纷，应该还钱。至于原配部分，因出借丈夫违反公序良俗，判免赔。董新闻有借有还报道。